我只喜欢秦明明。好，回家。 你喜欢我吗？你喝醉那天晚上我就说过了。你这个人虽然确实你脸又臭，脾气又很奇怪，但是我和你待在一起久了之后，我也变得很奇怪了。我开始担心你受伤，担心你吃亏，你每次着急找我的时候，我都特别开心，我都忘了我是来报恩的了。所以那个秦明明跟你告白，我就气得不行了，我就把他。 我现在想明白了，迟言，我喜欢你。我看了小美人鱼的故事了，故事里她爱着王子，王子却爱着别人，最后她就变成泡沫，永远消失了。我不想像小美人鱼那样。 我喜欢你，迟言，所以我想要你也能喜欢我。雪秀，对不起啊，我现在不想想这些。iQIYI Strange Name Amazing Shows。